啊，你毋是甲我讲，你白玉水伫咧即个山头的，安那人拢找无？是啊，但是吼，这个白玉水吼，伊安尼来来去去吼，这个行踪不定咧，唔知会离开这个所在啊袂咧？啊，啊若离开咱就害啊！啊，啊，师傅你看，啊，天山白玉水，紧来看卖。 天山白玉水，是啊，木莲，我等你真久啊！白姑娘，你咧等我？你敢毋是要去地府救恁阿娘？这天下间只有我白玉水会当帮助你啊！你若能甲我斗相共，什么条件我拢答应你。这是真简单的代志，啊，毋过我要交代你一件代志，你若是去地府，你必须用你的神将将地狱门拍破，啊，若无互你去，嘛是枉费。什么？爱拍破地狱门？是安怎一定爱安尼做咧？天地阴阳有别，你若是无安尼做，你会当救出你的阿娘。这袂用的，安尼袂用的啦。你若是拍破地狱门吼，这是冒犯天条啦。世事难两全，伊为着要尽孝道，只有安尼做。木莲，你家己好好想看卖。白姑娘，我已经决定好势啊！我袂用去靠咱俩伫咧地沟咧受苦的，请你帮助我。好，其实这天山白玉水，正是通往风泉之路，啊，毋过需要白玉镜的帮助。木莲，你敢准备好啊？我已经准备好啊，白姑娘，请你带路。哎，等，哦，你要哪会？我家己一日就去啦，我带你来。师傅，请恁两位将目睭闭闭。这一天我已经等待真久啊！这一定是地府啊！所以，咱把小青放出来。好。小青，咱今日到地府啊，我甲你放出来，你要较细腻的哦。来，你是什么？我来表演。小青，小青，咱过来伫地府啊啦！这一摆吼，我若无救着阮阿娘，我绝对唔去离开的啊！什么声音？哦，是哪边传过来呢？我遐唔知第几点，阮阿娘唔知有伫内面无？是啊，我咱过来看卖啊。好，师傅，哎，师傅哪无去？你是收下，你对我王道去，俺们跟你比啊！你唔通误会，钱给我一点。安尼啊？是伊，哪有可能？我真难相信。如果是你，安怎？敢讲离开魔界无偌久，连师傅拢袂认得。你是师傅，无毋对，伫咧魔界我是修罗王，伫咧阳间我是白玉水。那呢？为什么你要出去伤我？而且出去去向人打？
这是苦力计。为了要救出魔界800万的悬赏，我辛辛苦苦计划代志，袂当互无人听我。但阁师傅，我感觉无连伊好心情悬，咱安尼做，毋是真对不起伊。你计是代志有这么简单？当初无连用大招对死魔界800万的生灵，这件代志，拢是我一手造成。这是为什么？因为我要占有婆娑世界，头一步都要先占有中原的江山。目然伊拍破地狱门，放出800万的生灵，因若是去投胎，因就会先霸占中原的江山。师傅，你安尼做，毋是会引起一场的战争？那安尼会害死真侪无辜的百姓啊！假是这阵唔敢。我想你嘛唔敢。我即马命令你两个人随去地府，对伫咧木帘的后面，将未拍破的阿鼻地狱拢总拍开。我要利用这个人大闹地府。师傅，是讲咱安尼做，敢会去惊动到地府面哦？嘉顺，讲讲我甲师妹。你放心，我会去帮助你。啊，毋过这三个人，师傅，请恁放过伊好无？你三个人知我的秘密，哪会当放伊煞？师傅，你若是将因害死吼，伊一定会去地府啦。万一无半途若拄着无莲，那安尼毋是会破坏咱的计划？你讲了有理，我就暂时将伊关伫咧遮。即马就算讲有搁较大的本事，嘛走袂出来。恁两个人，开紧去地府。是。阿比地个，这是地下重地，啊，唔紧走。借问的，阮阿娘是毋是关喺内面的？你内底所背的拢是上重的罪犯，你阿娘若毋是重犯，就袂关在这。是啦，无连遮遐，那关阿姨地方内底，我真是无不做的规划。我想阿哥也无可能欠这的，咱是来别位所在找。我唔走，我要你来去救阮阿娘。无连遮遐，你搁袂走，我就甲你抓起来，将你抛伫地下。无连遮遐，你若是拍地，就因我无条条心。呀，咱来别位所在找啦，呀。无然，你唔通去用骗去。我的自强自立嘛，做人理。无然，你唔通去用骗去。姑娘，你若有哪来伫遮咧？我是来帮助你的，因为我知影恁阿娘正是互人关伫咧阿鼻地狱。敢真是咧？我无需要骗你，因为我是来帮助你的啊。莫听伊后面讲，这位老大人，你哪会安尼讲呢？关伫阿鼻地狱，拢是无恶不作的歹人。恁阿娘只不过是一时失误，行入歹路，但不过即马一心向善，哪有可能关伫阿鼻地狱？哼！你这个死老狗，你凭什么讲后世无关伫阿鼻地狱？无嘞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，你只要用你的心中拍破城门，亲身看卖咧，你就知影。无连遮遐，我想你还是考虑清楚。假使你若是甲这车厢门拍开，肯定互人家带来真侪祸患。佮再讲，平常时我只是看到阿哥一定小弟甲食苦，我嘛无听来讲阿哥一定要来阿鼻地狱。是啊，伊要好好考虑啊。你这个死老狗，你是何方的心情？竟然带只乌白讲话！对，
别人唔知影你的来历甲气度，但不过我对你是一清二楚。敢讲你爱我将接文山的代志搁讲一遍？你找死！白姑娘我，来听，小等。我感觉这件代志实足奇怪，而且这个白玉水，伊敢有啥阴谋？要若无，咱先来去别位找看卖啊。假使若真正拢找无，才去倒转来。嘛好，呀。我杨表爷，遐有一个洞口，咱入来看卖好。好，行，来去。我做到，你来见个书上见面。哎，这。小姐，我杨表爷，莫搁离啊啦，阮阿娘都无咧食，无咱来去别位，过来去找看卖咧。无嘛好行。啊，门内关起来。啊，阮阿娘在啥？阿娘，我伫遮，阿娘，阿娘你伫倒位？你来救我！阮阿娘，你上我伫隔壁。阿娘，阿娘，知影你要来救我，所以甲我关伫这个所在。等下，下搁甲我掠去毒胖小弟吧，还搁有尖嘴含欠小弟吧，我强起，我都忍受。阿娘，你放心，我会来救你，你唔免惊。要毋过这个石门，阿莲，你赶紧用你去先中医治集中，大个敲对迄个石门，自然就会当叫出阿娘。好，我来用这个现场拍破迄个门。阿娘，紧点！阿娘，你有要紧无？我不要紧，行，咱进来走。你走，你家己走，我袂甲你走。阿娘，你哪安尼讲？其实我是你阿娘晓，看较详细。我的主强主力嘛，做人理。你是白姑娘，现怎你要变成阮阿娘的模样呢？我娘伊人呢？你阿娘伫倒，出我什么代志？坦白讲，你若无替我拍破地，我早就将你害死。你到底是啥物人？伊就是魔界的修罗王。地藏王，修罗王，你所做的一切，后果你爱负责。地藏王，有残条你就来甲我抓。小天啊，你完错。小千，我不要紧，也毋过我已经拍破地衙门啊，出成大错啊！人家咧口口你拢无爱听，那呢？这阵要安怎者？我要来去找修罗王，将功赎罪。我来边啊！我来边啊！你等我。修罗王，你给我出来！修罗王，
你出来啊！小老王，你一定就是迄个小青，我到底真介意你，你乖乖甲我转来魔界。你最好去面天，死了这条心。唔知死活查某鬼啊！哼哼，你这款的功夫根本就无藏入本王的眼内。好厉害，小老王！天师傅，师傅，有人，我早就嫌疑你是地藏王的化身，今仔日互你知影小龙的法力。看这里，修罗分析师，师傅，放心，快给你推出来。本王现在来看卖你迄剑有偌厉害。看你放过无灵，好不？哼，你这两个劣道，竟然为了男女的事情也来反背我！师傅，我甲师妹即摆已经了解人间真正的可贵，请师傅会当成全阮。别个讲啊！等我将伊杀死了，再我转来收拾恁两个。原来有元师傅就是地藏王菩萨。是我修罗王的法力这么高强。有口说出来吼，地藏，你也唔赶紧现出你的真面目来。既然到这个地步，我就无搁再量情你。地藏，你有啥物本领尽量点出来？好，万佛雕钟。修罗王，我拜念你是魔界之主，无想要为难你，紧带你两个徒弟离开。地藏，这笔小我以后再甲你算。不过你爱会记的，我800万生灵一定将规个中原变甲家减不灵。哈哈哈哈哈！感谢地藏王菩萨救命之恩。地主请示地藏王菩萨，请问阮阿娘伊即摆人伫咧倒位？我已经带恁阿娘来啊。阿娘，好嘞，阿娘，你为着要救阿娘，互你吃真济苦。为着要救你，我吃偌济苦拢是应该的。地藏王菩萨，我即摆是毋是会用带阮阿娘转来去啊？你阿娘甲小青在生的时阵的所作所为，拢是为着要度你。也毋过，恁阿娘伫咧阴府所受的苦，也已经用咧消除伊的业障。即摆我要带因来去灵界修行。